高市早苗能够出现，最主要得益于日本保守派。看起来高市早苗的当选是石破茂路线的回弹跟修正，但事实上并不是。所以我不认为高市会非常极端的反华。K 字签证有人在骂，但是他恰恰可以跟高市成为日本女首相、捷克的川普胜利、凶塞铁路的看头串联在一起。这就是反映了当下的事件，过去那一种廉价的、顺畅的人才流通的状况已经到头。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日本最新的选举结果是日本国会议员高市早苗呢成为新一届的日本自民党的总裁哦。那即将在10月15号由现任总裁石破茂来召开临时国会来进行日本首相改选，所以很可能成为首位日本女首相。高市早苗与石破茂握手并鞠躬，形同接下党魁重任。日本的自民党，因为日本长期是自民党执政，只有2次不是自民党执政，所以日本自民党的总裁也就是党首，就是在国会当中会成为所谓的首相。那在自民党的选举，总裁选举向来近年来都是多数人参加，所以通常会阻断2轮，除非你第一轮得到多数的票。日本目前最大的问题，女性参政比例非常的低，大概率在国会议员里面占15%啊，在全日本47个都道府县只有2个是女性。自民党本身是一个派阀政党，麻生就是派阀里面的顽固派，而且极为保守右翼，可是他却支持高市早苗。为什么？因为高市早苗也是极为保守右翼，她作为女性啊，她非常保守右翼。所以高市早苗呢，你可以说她是一个什么日本优先，而且更加是一种日本本土主义，而且是用一种保守右翼的方式来强化日本本土主义者。那你说，那这样高市早苗为什么得到安倍晋三的支持呢？主要还是在于说，安倍一直没有办法在他的派阀里面找出一个比较合可的接班人。更重要的是什么？日本的派阀本来就是轮流坐庄，如果安倍在他的派阀里面找接班人，那这个人肯定也接不了他的班。所以日本政治其实很复杂。但好，回过头来，高市早苗个人所呈现出来的意识形态，跟他所呈现出来的这个从政历程里面，他呈现一个非常右、非常保守。除了他是女性这一块之外，他事实上跟一般的日本老日男的那一种保守属性好像相差无几。有趣的是，他的对手小泉进次郎是最年轻的，他的老爸就是呢，在安倍第2次为相之前，小泉纯一郎他是少数的长期首相。他老爸当时卸任的时候，在日本也是相当有人气哦。小泉进次郎是最年轻的挑战者，他本来呢在上一波这个担任石破茂内阁里面的农林水产大臣呢，在应对日本米荒、日本米价的时候秀了一波，因为在他上来之前没人可以解决。日本的很多的重要的一些首相的候选人，他们来自的地方都是非常乡下的农业县，安倍本人就是，所以高市本人其实更多的是这些保守老日男的一个门面，一个共主。你可以想象他某种程度有点像当年国民政府的林森嘛，所以大家找不出人来，找一个老牌子的，因为高市早苗已经在国会里面待了非常多年了就学经历本身他是非常优秀的。你看他当议员从2005年到现在就一直不断在连任众议员这样子，所以这次的极端又不太一样。高市早苗不是 make 爸爸 great again， 是 make Japan great again， 他是让日本再次伟大。所以你就发现了一个没那么右，相对还甚至带一点中间的属性的石破茂垮了，摆荡过来很右的高市早苗，可是高市早苗还是一个本土派。但高市早苗他的右是他一路以来可以在日本男人为主的政坛当中成为那15%的国会议员，而且可以脱颖而出，可能成为是日本自民党首位女总裁，也可能将来成为日本首位女相。在这里面他透过右来包装自己，但他真的这么右吗？我不认为他未来会这么右，但是他必须还是有点右，因为毕竟支持他的一些大佬，所以在他位置站稳之前，他还是会呈现出一些很右的属性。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回到第一岛链的链子上，整个第一岛链随着中国崛起，第一岛链出现的质的变化，就是这种摆荡是不可逆的，但它会有震动。韩国摆得最彻底，直接把李学干掉了，甚至韩国有人在辱华的团体南韩总统李在明是公开批判要罚。因为韩国是4大主义，他看到了中国崛起，他们偏过去很快。日本一直都孤悬在海外，所以他的摆荡都是有限的。但是这个摆荡当中，你可以看到，看起来
反华或亲华，可是整体来说，日本正在一步一步的选出更多的、更重视日本本土利益的政治人物，而且开始出现一些非传统标签的角色。第一名是女首相，第二名是最年轻首相的挑战者，而且是改革派著称的小泉家。所以你就会看到高市早苗的当选，很多人以为日本要回到反华的一个阵营哦，其实我认为不然。表面上你看到是一种反华的倾向，事实上是日本跟美国之间的关系正在一步一步的松动，所以这叫做东升西降，或者是什么中国的全面崛起跟美国的全球的退潮当中，你会看到脱美它不是一个显性在第一岛链上，但它绝对是个隐性而且长期化的趋势。所以整体来说呢，这一次高市的当选，它背后除了日本内部的政治脉络之外，从一个更大的格局来说，依然是在回应2025年以来我一直在强调的世界变局。就在日本发生了新的领导人更迭的状况的时候，欧洲啊发生了几个大事情。捷克川普大选胜出啊，捷克啊近年来啊，因为他的这个总统啊非常的反华。那捷克这一次新选出来的领导人呢，叫号称捷克川普，叫巴比斯啊。那在这里面呢，他对俄国相对的友好，对俄国相对友好就相对不反中。那拉回来讲哦，你看哦，从地缘政治的角度说，那捷克怎么一夕翻盘？不是的，因为捷克前阵子真的走了太亲乌克兰，然后再来什么叫做反华三连线呢？其实是这样的哦，在这个图里面呢，匈牙利、斯洛伐克跟捷克目前都是一个亲俄政党。斯洛伐克他的总理叫费佐，他是个老共产党人，他相对亲俄。匈牙利总理 Orban 老唱反调的也是一个保守右派的政权。然后费佐其实是个左派的人士啊，他是一个社会主义者啊，但这两个联合在一起，为什么？因为他们就对现有体制的不满，往极左极右靠都很正常。然后这几个是欧盟国家，形成了一道墙，有没有看到？更重要的是，虽然不是欧盟国家，但是是邻国的塞尔维亚是接连在这里，所以这4个国家结合在一起，形成一个在欧洲中部的一个走廊带。而这走廊带是有意义的哦，为什么？你仔细看哦，如果你把它切成这个所谓的地形图的时候，是有一个透过谷地跟高原还有什么河流所结合而成的一个纵谷。你如果从所谓的地缘的看法来说，它是不是刚好是一个内欧对于整个欧洲现在所面临的局势的一种反扑呢？而这当中以前他们是兵家必争的分裂之地，但因为现在有欧盟的存在，所以他们不会动辄被瓜分，动辄被打，所以他们就慢慢的换出了自己的能量。而这个能量呢很有趣，他们不跟俄罗斯接壤，可他们却更加的亲近俄罗斯，而俄罗斯背后又连接到中国的存在，所以这整个地缘的一个变化就是这样子产生的嘛。刚刚好又是什么叫地缘政治的大贯通？匈塞铁路，匈牙利到塞尔维亚铁路，匈塞铁路塞尔维亚段正式完工通车。匈牙利段的话呢，预计今年底也会来完工通车。所以呢，欧洲这边也开始出现了一些新的一些异动，而这个异动是对传统秩序的一种挑战。那与此同时，你就可以看到川普在忙什么？川普忙着在搞内斗，这也是美国衰落的另外一个具体的体现，也就是在冷战结束之后，美国所建立起来的一超多强之下，它一种对全球的领域内它这种所谓权力安排的结构。可这个结构呢，到了今天它却出现了一个动荡。为什么？因为美国正在非常严重的内斗当中。所以就在这个时候的状况之下，全球会发生一件事情，也就是全球的右转会更加的明显，本地化精英对本地化本土化的一种需求会更加强烈，也会更加的排他，所以就会出现一个状况是什么？人才要何去何从？就在这个时候，你自己看，从8月15号当时北京这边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修改。8月14号国务院修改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外国人入境出境管理条例》，正式公布，自2025年10月1号起，普通签证类中新增 K 字签证，发给入境的外国青年科技人才。当然这个 K 字签证呢，引起了很多大陆老百姓的一个疑虑，尤其年轻人疑虑，我的天哪，现在工作那么难找了，你怎么还找了外国人来呢？这里面有很多说法啦，到底是能创业还是能工作，但是我告诉大家，细节要等到现在具体落实，然后到时候我们再看后续的相关的一些报告跟确实，我们才能确定说 K 签它到底如何去适用，如何去使用。但是它有一个
很强的意义。就在全球因为美国退行而全球化进行内部坍缩，各区域的国家进行内部往内坍缩的这个过程当中，本土主义意识往上抬升的当中，中国是选择一个更加开放的路。所以 K 字签证有人在骂，但是问题它所呈现的是什么？它恰恰可以跟前面高市成为日本女首相、捷克的川普胜利、匈塞铁路的开通可以串联在一起。这事实上具体就是反映了在当下的世界里面，过去那一种廉价的全球化、顺畅的人才流通的这个状况已经到头了。所以大家了解到，我这边给大家一个暴论，一个更加开放的中国，它不会直接取代美国，但是它会成为下一波爆发蓄积能量的一个过程。但这个过程并不愉快于美丽。那这个不愉快于美丽呢，会导致社会的很多的一些反响什么抢完人才啊、抢饭碗啊。K 签主要是针对创业的嘛，尤其是国际华人人才的一个，所以我预期接下来会有更大的开放的尺度，而这样是促进中国下一波增长的动力。因为中国的目标是什么？中国的目标从来就不是取代美国，也从来就不仅仅于安顿于东亚，也不是要成为世界的霸主。中国的目标就只有一个，让自己回到中国。什么叫回到中国？世界中央之国。那既然回到世界中央之国，更加的开放，更加的自信，而且打造一个以世界大同作为思想基底的世界岛，就是中国真正想要的。或者更精确讲，在中国共产党的话语里面叫做人类命运共同体。再往前推进叫什么？世界人民大团结万岁！其实就是这一波我们看到这么整个的大动荡里面，中国所提出来应对世界的办法，而川普所应对世界的办法，美国人所应对世界的办法是让自己更加的分裂，把国内的反对势力干死，把国际的反对势力干死，然后好让他自己来当老大。而中国的应对办法是，所有想干的，抱歉，我就对你开放，而且我甚至可以做到单方面开放，我完全不在乎。